只因父亲喜欢听戏，我便在他60岁大寿这天，请来了省里的剧团，连唱3天，还请全村人吃席。为此我掏了整整60万。在外人眼里，我是事业有成的女强人，可在父亲眼里，我居然连上桌吃饭的资格都没有。而我那个不学无术，生活都要靠我资助的好哥哥，却被他们称为大孝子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他们自己结尾款吧。我倒要看看我爸妈他们怎么收拾这烂摊子。剧团和酒席的尾款还有7成，一共42万。等会儿我叫工作人员联系你。我妈脸色瞬间变得很难看，腾的一下站起身。沈雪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拿钱威胁谁呢？今天是你爸生日，你就这么跟他说话？花几个臭钱了不起呀？老子养你这么大，你赚的钱不就是我的钱？让你干点事儿是看得起你，你还蹬鼻子上脸，非要做席面。来，你坐我头上。好了，小雪，大好的日子，一家人何必闹成这样？对呀，你爸是寿星公，你可不能跟他吵。天赐，你也劝劝你妹呀。行了，这么大个人了，胃口吃的跟爸妈吵架，像什么话啊？坐茶几那块吃不行吗？还能看电视。你怎么不坐那儿？你咋什么都要跟你哥比呀？他是男的，天下有男人不坐席的道理吗？你去茶几那儿吃，又不会少吃块肉，想吃什么菜你自己夹，干嘛非得跟小孩子抢位置？这坐席上能香一点啊？我懒得跟他们吵，讥讽地扯了扯嘴角，转身离开。你等会儿，算了，你把小宝挪旁边去吧，位置让给小雪。要挪你自己挪，我可没空。忙到现在好不容易吃口饭，你就是见不得我好。再说了，今天爸爸60大寿，他孙子没资格上桌吗？没见过姑子跟大侄子抢座位的。谁都不许挪。萍萍说的没错，沈雪，规矩你不懂吗？女儿回娘家是外人，没道理为你这个外人让我孙子没地方坐。小雪，你这人为什么总是这么斤斤计较啊？从小到大什么都要跟你哥抢，他什么都让着你，他吃鸡腿你也非要吃，那鸡胸肉不香吗？老大块肉又没骨头，你非抢他的。他买新衣服你也哭闹着要买，男孩子个子蹿得快，你长得慢，多穿几年旧衣服咋了？你从小到大都是掐尖别苗头的性子，现在大了又去跟他孩子抢。我哥当然省心了，大学念到一半就辍学，在家躺平，不肯去上班。用我爸妈的话说，他不吃喝淘赌，不违法犯罪，每天在家待着，简直乖得不得了。我工作后，一开始每个月往家里交3000家用，我哥嫌钱少，经常在爸妈面前吹耳边风。小雪研究生毕业，还是那么好的大学，咋可能就赚那么点钱？他是舍不得给你们花，不像我口袋里哪怕就剩1块钱，也想着买根棒棒糖给我妈吃。从小到大，哥哥得过无数夸奖，我拼命努力，考最高的分数，上最好的学校，进最好的投行工作，却只能得到他们偶尔的夸赞。我一直以为是自己做的不够好，直到我爸那句脱口而出的外人，才让我彻底醒悟过来。我是女生，是外人，我哥是个男的，他什么都不用做，光是存在就已经赢了，真是好没意思。行，我是外人，这些钱就没必要让我这个外人付了。我哥这么孝顺懂事，让他去结账吧。我攥紧手里的包包，头也不回跨出大门。我妈追了出来。你站住！你今天把话给我说清楚了。你一个人在北京，1年统共没回来几次，从来没尽到过当女儿的责任。现在让你给爸爸摆个寿宴，你还端架子，还不肯给钱。赚这么多钱，不知道孝敬父母，你也不怕天打雷劈？我停下脚步，不可思议地转过头。我没尽到当女儿的责任。工作第1年每个月3000的家用，第2年涨到1万，再后来老家翻新房子，父母在城里挂靠的社保，哥哥娶媳妇要彩礼，甚至他们生完孩子之后在城里买的学区房，每个月的月供都是我在还。没想到在我妈眼里，我竟然没尽到子女的责任。我妈不甘示弱，挺起胸膛。花点钱了不起吗？赚钱谁不会啊？你哥要是能去北京打工，凭他的本事，不知道比你厉害多少。他就是舍不得把我们2个老的扔在农村里，不像你，从小冷血无情，我就不该生出你这样的白眼狼。我妈拍着大腿坐在地上，并向村里人控诉，说我脾气大，非要跟2个侄子抢座位。谁家有闺女做席面，让孙子躲旁边吃的道理，说破天去，今天都是你没规矩。沈雪啊，这就是你不讲道理了。你妈说的在理，这事儿确实是你不对。你一个女人，
不上桌就不上桌，有什么值得置气的？今天你爸大好的日子，你咋一点面子都不给他？就是啊，大城市待久了，学了一身臭毛病回来。一个村的亲戚们七嘴八舌跟着指责我。沈雪啊，不就是一顿饭吗？在哪儿吃不是吃？何况女人不上席也是以前的规矩，你爸倒也没说错。都快30的人了，懂点事儿吧？闹成这样像话吗？院子里吵得厉害，今天是第一天席面，下午才开始唱戏。剧团工作人员正在村里晒谷场上搭台子，团长和几个骨干也单独开了一桌。听到我提结账的事，赵团长立刻紧张起来，放下筷子就小跑过来。沈总，你刚才说尾款不结了？不是不结，赵团长，你找我爸妈或者我哥，随便哪个都行。毕竟我一个外人，连上桌吃饭都没资格，哪有资格付钱呢？那哪行呢，沈总，我是你喊来的，我只认你啊。你看，上头的名字也是你签的，这钱我不能跟别人要啊。行，那就甭唱了，定金也不用退，你把台子撤掉吧。好嘞，沈总大气。兄弟们，沈总发话了，台子不搭了，拆，收拾东西，咱麻溜撤，正好去赶张家村的场子。不能拆，哪个说要拆的？收了钱不办事，小心我报警抓你们！你看，白纸黑字，我和沈总是有合约的，定金本身就不能退，你去法院起诉，随你诉，到时候你还得贴律师费呢。这叫什么事儿？好好的戏没了，我们老沈家今天真是丢尽了脸面。我爸脸色铁青，额上的青筋突突直跳。他这辈子最好面子。虽然从不在意我这个女儿，但我学习成绩足够出色，每年都拿第一。他经常把我挂在嘴边，向村里人炫耀。特别是我考上重点大学以后，更是逢人就吹。这一切让我在很长一段时间里产生了一种错觉，仿佛他也是在乎我的。在他心里，我这个女儿应该也有很重要的分量。现在错觉被外人2个字狠狠撕碎，露出底下冰冷而丑陋的现实。我爸狰狞着嘶吼：沈雪，你要是敢拆戏台子，我这辈子就当没生过你这个女儿，你永远别想再回来。我一个外人，还回来干嘛？你到底闹够没有？你看看你把爸妈气成什么样子了。爸今天60大寿，妈明年也满60了，老头老太太那么大年纪了，你就非要在这时候斤斤计较那点座位的事儿？你让小孩子怎么了？能少块肉吗？是，你现在是出息了，能赚钱了，翅膀硬了，但你别忘了，是爸妈把你养这么大，供你读书的。没有爸妈赚钱养你，没有我在这个家照顾爸妈，让你没有后顾之忧的去北京工作，你能有今天？现在让你尽点孝心，给爸办个寿宴，你就在这里甩脸子，威胁拿捏2个老人。沈雪，你做人不能丧良心。儿子，你说的对，你妹实在太不孝顺了，妈幸亏有你呀，不然靠那个白眼狼，怕不是要去讨饭。我听了没有半点愤怒，只感觉荒谬可笑。这么多年，他游手好闲，躺平摆烂，连自己都养不活，现在还有脸说要照应爸妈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这几年他在家，每天早饭都是我妈亲手端到床头，结婚之后更是变本加厉，他们2口子连贴身衣物都是我妈在洗。去年过年，我妈一个人打扫偌大的房子，累得腰都直不起来。我哥呢，翘着脚在沙发上指挥，嫌这里不干净，那里没擦到，然后他一个电话打到我这里，劈头盖脸就是训斥。妈都快60的人了，今天早上5点就起来擦洗院子，你倒好，躲在外面享清福，你好意思吗？隔壁芬芬也在市里打工，人家提前1个礼拜就回来了，每天忙里忙外擦窗子搞卫生，你呢？赚几个钱就了不起了，连家都不要了。那一刻，我正拖着行李箱在首都机场狂奔，为了赶去香港处理一个紧急项目，连晚饭都没来得及吃，满身疲惫。我揉了揉胀痛的眉心，耐着性子解释：哥，我不是昨天就转了1000块给嫂子，让你们请家政了吗？你没叫。我哥被问得一噎。你大城市呆傻了吧？农村哪来的家政？何况就那么点活，你回来顺手帮着干了不行？非要浪费那个钱叫外人，一点过日子的心都没有。我妈立刻附和：就是小雪啊，妈早跟你说过，你那些工资都转给我，我帮你存起来，你偏不听，你可别乱花冤枉钱。我要登机了，再说吧。挂了电话，看着机场窗外起落的霓虹灯，我只觉得浑身发冷。每次都是这样，
只要我哥站在虚伪的道德高线上对我指手画脚，我妈永远会毫不犹豫地站在他那边，用他那套扭曲的逻辑，将我的付出视作理所当然，把我的缺席定性为不孝，甚至试图掌控我的一切。但现在站在这混乱的寿宴现场，看着眼前这个指责我不孝的哥哥和那个坐在地上嚎哭、永远偏心儿子的母亲，我心里只剩下了一片冰冷的清明。那就靠你宝贝儿子去吧，以后别想再问我要1分钱。我快步离开，身后响起一片骂声。我妈痛哭着训斥我不孝，我爸怒不可遏，几乎要冲上来揍我，被几个村民死死拉着。不像话，真是不像话！赚点小钱，飘成这副德行。所以说，这女人就是没用，见过多大的世面啊！回家摆谱摆成这样，你敢走，以后这个家就跟你没关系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别以为自己有多了不起，没了娘家的女人，连根草都不如。到时候你在外面被人欺负了，连个给你出头的人都没有，没我这个兄弟在背后给你当后盾，给你撑着台面。你以为外面那些人是真心捧着你，别人叫你一声沈总，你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。回家里窝里横，呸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沈天赐，你是不是在家里躺得太久，把脑子也躺糊涂了？你给我撑台面，你认识我北京的同事吗？不会以为酒桌上跟我打视频的时候招呼过几声，人家就真把你当盘菜了吧？我的台面是我自己一个一个方案做出来，一个一个客户谈下来的，是靠我的能力和汗水挣来的，跟这个所谓的娘家有半毛钱关系吗？至于你说没了娘家，女人连草都不如，那正好，今天也请大家当个见证，以后除了法定上应尽的养老义务，我不会为这个家多掏1分钱，多干一件事。我倒要看看没有你们这群后盾，我这根草会不会活得更好。说完，我径直走向停在路边的车上。就在我准备离开时，做席面的张师傅发着有个臭手。今天的事儿我都听赵团长说了，我那个定金跟他一样，不用退，后面这5顿也不用再做了。好的，谢谢沈总，那我去收拾东西了。沈总一路顺风啊！张师傅笑容满面跟我挥手，我踩下油门，车子驶离村庄。当晚，我就坐飞机回到了北京。落地之后，第一件事，把跟这一家人有关的亲密付全都解绑，社保、房贷和生活费也停掉，绝不会再给。处理完这些琐事，我投入到工作之中，手机却震个不停。家族群里满屏的60秒语音飘过，全家轮番上阵，朝我疯狂输出。我根本懒得点开，直接点击退群，整个世界都清静了。可很快，电话就震动起来。我低头看一眼，是一个陌生的号码。接通之后，嫂子刺耳尖锐的声音在电话那头响起：沈雪，你怎么回事啊？那席面是我不让你做的吗？今天的事儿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跟你爸妈斗法，至于把气撒到我身上吗？你这人咋这样？我没得罪过你吧？就拿我当出气筒？怎么看我好欺负啊？我今天没跟你说过话吧？怎么朝你撒气了？还说没撒气，你把还房贷的卡解绑了是不是？我都收到银行那边的短信了。我自己的卡我想解就解，跟你有关吗？沈雪，你这就没意思了。那学区房又不是给我买的，是给你2个大侄子买的，你总不至于要为难侄子吧？他们还那么小，何况你对他们不好，2个小的可是要记仇的，你就不怕他们以后不给你养老啊？你在胡扯什么？谁要他们给我养老了？你装什么呢？你今年都31岁了还不结婚？我听你哥说了，你被大城市里的什么女权洗脑了，要当丁克。你没子孙后代，以后当然要我儿子养老了。不止养老，你死了还得大宝小宝给你摔盆呢。他们2个才是你后半辈子最大的依靠，你跟你爸妈怎么斗气我不管，你但凡长点脑子，就不应该为难我2个儿子。我那套房子的房贷赶紧给我续上，知道没有？还有，大宝今年5岁了，县里有个新开的国际幼儿园，你知道吧？双语教学的，1个学期学费4万，这个钱你现在就打给我，你别舍不得，苦了谁都不能苦孩子。2个侄子可是你们老沈家最大的底蕴啊！不好意思，我不是丁克，只是忙得暂时没有时间考虑婚姻大事而已。就算我是丁克，以后老了我会去最好的养老院，我的钱也会全都捐掉，跟你儿子1毛钱关系没有。我冷笑一声，毫不犹豫挂断电话，把这个陌生号码也一并拉黑。没料到下一秒又进来一个电话，显示的还是我老家的地址。我不耐烦地摁掉，这电话却格外执着，一连打了好几次都被我挂断。片刻后，助理的信息小心翼翼发了过来：3号项目，这是我最近在做的有机农场项目，投资5个亿，还没来得及仔细看。我打开电脑，拉到文件，快速扫描了几眼，心里顿时啼笑皆非。事情怎么会这么凑巧？我刚跟家人断绝关系，还保证以后不跟他们来往，可看样子我们很快又要再见面了。这个合作方陈总也是我老家榕江市的人，有机农场的项目选址
有3个备选方案，其中第1个便是我们乡镇，涵盖我们村在内3、4个村子连成一片的丘陵山地，5个亿。这是我们县城今年招商引资最大的项目，县里高度重视，招商局的人已经和陈总洽谈多次，政策优惠给到了极致。可项目最后的决定权在我手上。我淡淡一笑，拨通电话。陈总吗？我2天后有空，可以先去荣川县看看。这2天我家里人也没个消停，发动各路亲朋好友轮番来劝诫我，态度强硬至极，让我立刻回家认错。我妈还威胁说要闹到我公司里，可惜她连我公司叫啥名都不知道，根本找不到渠道。我一概懒得搭理。2天后，车子驶入荣川县地界，我看着窗外熟悉的景色，心情平静无波。沈总，王书记那边已经联系好了，他已经在村里等我们了，到时候让乡镇干部给咱做个汇报，然后再实地考察。车子拐进村口那条熟悉的水泥路，停在晒谷场上。我打开车门，心里有些无奈。我家就在晒谷场旁边，此时此刻，我妈正坐在门口的小马扎上剥玉米，一边扭头跟邻居说着什么。那死丫头有本事就别回来，我看她有多能耐，真以为赚点钱呀有多了不起似的，我才不靠她。我家天赐比她强多了。就是啊，一个女的动不动要上席，她咋不上天呢？那么大脸。嘿，说曹操到，你家沈雪回来啦！3天，我就知道你撑不过3天的。天赐，老沈，你们快出来呀！沈雪回来啦！哟，这不是我们那位能耐大了去的沈总吗？走之前怎么说来着？我的台面是我自己一个一个方案做出来，一个一个客户谈下来的，是靠我的能力和汗水挣来的，跟这个所谓的娘家有半毛钱关系吗？怎么，现在知道错了吧？没我们家撑着，你屁都不是。我爸也沉着脸走了出来。还知道回来？我以为你沈总眼里早就没这个家，没你爹妈了呢。行了，既然知道错了，肯回来，我们当爹妈的也不是不能给你个机会。妈，什么意思啊？他让我们家丢了这么大的脸，你就这么算了？你这孩子，你急什么？那天的事儿我都记在心里呢。我爸也点点头。沈雪，你还想进这个家门，可以，但是要先答应我3个条件。第一，你现在就当着我们还有这左邻右舍的面，给你妈、给我还有你哥跪下磕3个响头，为你那天大逆不道的畜生行为认错道歉，保证以后再也不敢了。第二，马上把所有的银行卡都恢复过来。还不止呢，你要把工资卡给我保管，还有大宝的国际幼儿园。你急什么？卡都在我手里了，想上啥幼儿园上不了。我看你就是有钱烧的，不知道自己姓什么了。卡给我管，你才会知道规矩，否则你别想再进这个家门。一家人威胁完，等着我低头认错。我只淡淡一笑。我一个外人进什么家门？我是回来处理工作的，你们让开。哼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大话呢？你那工作不是在北京呢，跟我们村八竿子打不着，认错就认错，还死要面子。对，你让你爸让我们家丢了那么大的脸，你倒要起脸面了。你个死丫头，给我跪下！见我站着不动，我哥过来抓我，一只手像铁钳般掐住我的胳膊，另一只手狠狠压向我的肩膀。今天非要让你长个记性不可！你们干什么？不许动手！快保护沈总！说着，陈总急匆匆掏出手机。王书记吗？对，是我陈明，我和沈总已经到村口了，但是遇到点突发情况。对，有人拦着要打沈总。好的，我在晒谷场等你们，快些！我不管你们是谁，跟沈总有什么关系？县委书记正在赶过来的路上，你要是伤害到沈总，我让你们一家吃不了兜着走。你有病啊！你快松开沈总！我教训自己妹妹天经地义，关你屁事儿！我就不松！住手！你们快住手啊！村长带着跑步扬起的尘土冲到我哥面前，直接一个巴掌扇在他脸上。你个王八老子，快松开小雪！这老头打我！
村长根本顾不上他，打完人后立刻转向我，挤出了他这辈子最热情、最亲切，甚至带着几分谄媚和惶恐的笑容。小雪啊，你没事吧？你受惊了，都怪我收到消息来晚了，让这几个混账东西冲撞了你。沈建国、王秀英，你们两个老糊涂，还不快给小雪道歉？想害死我们全村吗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你们都给我听着！沈雪是给咱们村带来5个亿投资的公司高管，是咱们全镇全村的财神爷。谁要是再敢对他不敬，就是跟全村过不去，就是砸全村的饭碗。我沈富贵第一个饶不了他。5个亿，王书记陪同。我爸妈彻底瘫软了，我妈甚至忘了哭，只是呆呆地看着我，仿佛第一次认识自己的女儿。小雪，你可千万别跟你这蠢货爸妈一般见识，他们再蠢再傻，那也是你亲爹妈不是？这血肉关系打断骨头连着筋的。你从小也在这个村子长大，你看这5个亿的投资，咋也不能便宜了外人，对不对？就在这时，县委书记王明远等人也终于赶到了。沈总，您没事吧？刚才怎么了？是和村民起冲突了吗？是哪个冲撞了沈总？误会，都是误会啊，王书记。小雪沈总，他就是我们村子的人，他跟爸妈拌几句嘴呢。什么？这是沈总的老家？哎呀，怎么没人提前跟我说？这可真是太好了！沈总这是要回报家乡，特意回来支援老家经济建设的，这份桑梓情深，令人感动啊！我们荣阳县，我们沈家村能出您这样一位不忘本的企业家，真是荣幸之至。既然到了沈总老家，那中午这顿便饭就别摆在村长家了，在沈总家里吃更显亲切，也让我们感受一下沈总从小长大的环境嘛。这顿饭终究是摆到了这里。沈总，来，快请上座。今天你可是我们荣和县最尊贵的客人。现在知道怕了。尊贵的客人。王书记，您和各位领导的好意我真的心领了，但是这个位置我不能坐。我们村的规矩，女人是不能上桌的，更何况主位呢？我前几天为这件事可刚被家里人和村长教育过。村长，你说是不是？村长吓得两腿瘫软，一张脸比苦瓜还要苦。我……王书记脸上的笑容瞬间消失。沈富贵，你们村还有这种混账规矩啊？现在是什么年代了？妇女能顶半边天。沈总是我们全县请都请不来的贵宾，你告诉我他不能上桌？误会，都是误会啊！那天的事儿，你们快给小雪说说好话呀！我爸喉咙干涩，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我哥早吓得跟鹌鹑一样了，缩在我妈身后。不用了，我一个外人跟他们没什么话好讲。王书记，感谢你的热情招待，饭我就不吃了，咱们先去现场看看，一会儿去镇上，我详细看下县里的方案。好，听沈总的安排。我们坐车离开村子，从头到尾我都没朝这一家人再看一眼。沈总，你看这边地势平坦，光照也充足，项目才是最重要的。沈总，这几个村的地势都很平整，您看。考察了几个方案之后，最终还是选择了荣川县，只不过特意绕开我们村，另外选了几个村子。5个亿的项目启动，村民全部拆迁，每个人都获得巨额拆迁款，一个个喜气洋洋，比过年还高兴。沈富贵，5个亿的项目，就因为你们村那些破规矩，从我们镇眼皮子底下飞走了，你被罢免了。从今天起，你不是村长了。村民们也破口大骂，每天朝我家门口丢烂菜叶子。都怪你们赔偿我们村子的损失。人家财神爷、县委主席都要他做主位，你们倒好，不让他上桌。你们赔钱！张家村我可是有亲戚的，和我们家一模一样大小的房子拆了整整260万啊，那可是260万啊！家里人连门都不敢出。他那个啥工作能投资那么多钱？说是什么很大的风投公司，不到上亿的项目都没资格摆他桌面上。他赚这么多钱，也从来不告诉我们，每个月给1万块打发咱，也不说接咱们去北京享福。要是早知道他那么厉害，他好像说过，他好像是提过，说在北京买好了房子接咱过去，我不愿意。我听说北京房价老贵了，想着他一个打工的，可别接咱去住地下室，到时候每天把我当老妈子使唤，给他当牛做马干家务。你这个自私的老太婆，全家要是去北京，我大宝二宝就是北京户口，以后考清华北大不是分分钟，我们一家的前途都被你毁了，还不都怪你？你非得吃那2口螃蟹，天赐叫你起来让座，你死不肯，那么要吃，你是猪啊！嘿，我给家里生了2个孙子，我是沈家的功臣，
我凭什么要让位置？你咋不让呢？你对这个家有啥贡献？把那么个能赚钱的姑子赶跑了，都怪你！你个大女人，都怪你！完了，全完了。联系不上就联系不上，没什么了不起的，以后靠着儿子过日子也行。真的行吗？爸爸，我饿，我要吃东西。都是你们非要赶他走，现在房贷怎么办？你什么你？出去打工，现在就出去打工还钱！这是我儿子，一家子整天鸡飞狗跳，再也没有以前那样母慈子孝的画面。我除了每月按时以法律最低标准给养老金，再也没联系过他们。听说嫂子嫌我哥无能，跟他离婚了，一个孩子都没要。学区房断供，被银行拿回去拍卖，家里无奈。我爸一把年纪，只能出去找了个保安的工作。我妈每天在家带2个孙子，又没有收入，苦不堪言，骂我哥是个废物，跟我提鞋都不配。可他骂归骂，却始终放不下这个无能的儿子。他们将在贫瘠、怨妒与相互折磨中耗尽彼此的余生。没了我这个外人的血肉供养，他们终于现了原形，撑回本该属于他们的泥沼。